架满载乘客的空客319正在万米高空巡航飞行，突然一声巨响传来，机长面前的所有仪表瞬间黑屏，主警告响起的同时，自动驾驶也被切断。副驾驶第一时间接手操控权，无线电呼叫求助无果后，2名飞行员才意识到了事情的严重性，他们与外界彻底失去了联系。那么这架飞机最终的命运会如何？机组人员又能否带领所有乘客安全降落？今天就让我们把时间拨回到事发那一天，带领大家重新梳理一下这起事故的细节。2006年9月15日，一架易捷航空6074号班机正在西班牙阿利坎特国际机场等待起飞，它的飞行路线是前往英国布里斯托尔机场，全程大约需要2个半小时。而我们这期视频的涉事机型是一架近乎于全新的空客319，并且公司决定在以后数年间陆续替换掉老旧的波音737机队，直飞此次航班任务的机长拥有近9000小时的飞行时长，但在 A319 上仅飞行了400小时，副驾驶的总飞行时长为3000小时，其中也只有约500小时是在空客飞机上完成的。机上共载有138名乘客和6名机组人员，他们大多为英国游客，刚在西班牙享受完假期，正准备返回家乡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在交接航班时，上一个机组告诉机长，这架飞机左侧引擎中的一台发电机似乎出现了故障，它能够为机上所有设施提供电力。可尽管如此，这一问题还不足以迫使公司将其停飞，因为右侧引擎中也有一台相同的发电机，并且机尾还有动力辅助装置 APU， 而按照要求，此次航程当中 APU 需要全程开启运行，以提供额外的电力保障。一切准备就绪后，6074号班机从登机口推出，在滑行至起飞跑道期间，机组执行了一系列检查。很快，他们就将整架飞机对准了28号跑道。在获得空管下发的起飞许可后，机长满推油门，在滑行至决断速度后，台轮离地顺利升空。紧接着，在机长的操控下，右转航向准备爬升至32000英尺的巡航高度。在前90分钟的飞行当中，大家一直都相安无事，空乘人员也在不断给乘客提供服务。可就当6074号班机飞行在法国上空时，意外发生了。在没有任何预兆的前提下，驾驶舱外突然传来一声巨响，机长面前的所有仪表瞬间黑屏，主警告响起，自动驾驶也在瞬间切断。机长见状并没有慌乱，在发现副驾驶的仪表还在正常工作后，便直接将操控权移交给了他，自己则开始寻找故障原因。而对于副驾驶而言，他是一刻也不敢懈怠。首先，对于他们来讲，空客319毕竟还是一个新鲜玩意儿。另外，这架飞机上所有的安全辅助驾驶系统已全部失效，这就要求他必须把所有注意力放在驾驶飞机上。而一旁的机长经过检查后，初步猜测，要么是一直运行的 APU 出现了故障，要么就是发电机出现了问题。可无论如何，现在的情况是非常危急的。而当他准备向管制中心汇报情况时，却发现无线电面板上的数字也全部消失不见了。显然，6074号班机在万米高空彻底与外界失去了联系。无奈之下，机长开始按照平日训练时的那样执行相关程序。首先，通过查看电子中央显示屏发现，其中清单第一项就是要求将交流电应急供电系统开关打到备用位置，这样一来就可以使飞机从另一个电源获取电力。但是在执行这一项操作之前，还有一个要求，就是检查关联按钮上故障指示灯是否点亮。如果亮起，那就意味着系统已经检测到故障，则操作可以继续。可现在的问题是指示灯并没有亮起。经过推测，机长认为故障灯同样处于断电状态。那么在无法联系到管制员的情况下，机上所有人的命运该何去何从呢？